房市触底回温了吗？从建商推案量可见端倪。去年超过300亿，大概400亿左右。因为我们的推案数字一直都有呈现比较稳定的成长，所以我们对这个未来是还是比较乐观的。刚性需求旺，建商不再大方让利，购地金额500多亿，从高雄，然后台南，首购产品就是刚才讲的这个刚性需求的两房、三房为主要。民众想买房，多数人不想靠爸，只能往银行搬现金。一般像我这种年轻人，月薪大概可以贷到。他能核贷大概5-6成已经非常了不起了吧。不过其实银行没有说的秘密是六都房贷粗略可分成4级，以地区划分 A 级可以贷8成，依序往下降5个百分点。他离捷运站是不是够近，第二个再是你要看他的屋况够不够新，屋龄够不够新，因为如果屋龄太老旧也会影响到他的贷款成数，如果屋况是有精装潢的话当然也会有加分。银行建价暗藏玄机，细看 A 卡区域，台北市12个行政区全部包含在内，新北市也有板桥、三种等区域，还有台中市、台南市、高雄市等部分区域也是 A 级。高楼大厦一栋接一栋，看在银行眼中，有园区新贵撑住的新竹房市只分为 A 级和 B 级，不动产看起来比其他县市更要值钱。年纪越轻，前百大的这个企业里面如果有的话也有加分，或者是说你自己本身具有军公教的身份。地段、贷款人、条件都是评估关键之一。其实民众也不用烦恼，银行网站也有捷径，输入地址、屋龄、坪数等条件，就可以先了解房子价值，购物预算也能先有个底线。东森财经新闻陈品、黄福祥综合报道。